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Welcome to another daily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Today's reading, titled Success and Sacrifice, was written by Jennifer Benson Schult. During a summer study program, my son read a book about a boy who wanted to climb an Alpine mountain in Switzerland. Practicing for this goal occupied most of his time. When he finally set off for the summit, things didn't go as planned. Partway up the slope, a teammate became sick, and the boy decided to stay behind to help instead of achieving his goal. In the classroom, my son's teacher asked, was the main character a failure because he didn't climb the mountain? One student said, yes, because it was in his DNA to fail. But another child disagreed. He reasoned that the boy was not a failure because he gave up something important to help someone else. When we set aside our plans and care for others, instead, we're acting like Jesus. Jesus sacrificed having a home, reliable income, and social acceptance to travel and share God's truth. Ultimately, he gave up his life to free us from sin and show us God's love. Earthly success is much different from success in God's eyes. He values the compassion that moves us to rescue disadvantaged and hurting people. He approves of the decisions that protect people. With God's help, we can align our values with His and devote ourselves to loving Him and others, which is the most significant achievement there is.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1 John chapter 3, verses 11 through 18. For this is the message you heard from the beginning. We should love one another. Do not be like Cain, who belonged to the evil one and murdered his brother. And why did he murder him? Because his own actions were evil and his brother's were righteous. Do not be surprised, my brothers and sisters, if the world hates you. We know that we have passed from death to life because we love each other. Anyone who does not love remains in death. Anyone who hates a brother or sister is a murderer. And you know that no murderer has eternal life residing in him. This is how we know what love is. Jesus Christ laid down his life for us. And we ought to lay down our lives for our brothers and sisters. If anyone has material possessions and sees a brother or sister in need but has no pity on them, how can the love of God be in that person? Dear children, let us not love with words or speech, but with actions and in truth. Let's pray. Dear God, society tells us that the evidence of success is what we accomplish and accumulate. But in your eyes, success is marked by sacrifice and how we serve the needs of others. Help us to strive for success in your eyes and teach us how to love others the way you love us. Thank you, Lord. It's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Thank you.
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新约的约翰一书第三章的11-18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成功与牺牲，成功与牺牲。在一个暑期的课程中，我儿子按着老师的要求读了一本书，书本讲述一个男孩想要攀登瑞士阿尔卑斯山，这个男孩用了大部分的时间为此目标而勤奋练习，当他终于动身出发准备登山时，事情却未能如计划进行。在登山途中，一位队友生病了，这个男孩决定留下来照顾他，而不是达成自己的目标。在课堂上，我儿子的老师问道：书中主角因为没有成功登顶，就是个失败者吗？一位同学说：是啊，他是个天生的失败者。但另一位同学却不同意，他认为男孩并不是失败者，因为他是为了帮助别人而放弃了自己所看重的事情。当我们搁置自己的计划，转而关心别人时，便是效法耶稣。主耶稣离开温暖的家，放弃可靠的收入和社会的认可，走遍各城各乡，向人传讲上帝的真理。最终他牺牲自己的生命，救我们脱离罪恶，向我们彰显上帝的爱。世人追求的成功和上帝眼中的成功大相径庭，上帝看重的是连续，这能驱使我们去帮助弱势和受到伤害的人。他喜悦我们选择去保护别人，借着上帝的帮助，我们可以让自己的价值观与他的价值观保持一致，以致能尽心尽力地爱主爱人，这才是最重要的成就。追求成功曾经如何的影响您的生活呢？为何有时我们很难与上帝的价值观保持一致呢？我们要来到亲爱的天父面前，恳求父教导我们像他爱我们一样的去爱别人，以达成神眼中的成功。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约翰一书第三章的11-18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成功与牺牲。圣经说，我们应当彼此相爱，这就是你们从起初所听见的命令。不可像该隐，他是属那恶者，杀了他的兄弟。为什么杀了他呢？因自己的行为是恶的，兄弟的行为是善的。弟兄们，世人若恨你们，不要以为稀奇。我们因为爱弟兄，就晓得是已经出死入生了。没有爱心的人住在死中，凡恨他弟兄的，就是杀人的。你们晓得，凡杀人的，没有永生存在他里面。主为我们舍命，我们从此就知道何为爱，我们也当为弟兄舍命。凡有世上财物的，看见弟兄穷乏，却塞住怜悯的心，爱神的心怎能存在他里面呢？小子们啊，我们相爱不要只在言语和舌头上，总要在行为
和诚实上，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感谢主赐给我们约翰一书，使徒约翰在这里把我们的生命，我们蒙恩得救的人的生命，我们的性情与那不属神属魔鬼的人是何等的不同。他首先告诉我们，犯罪是魔鬼从起初就犯罪，因为这个堕落的天使长啊，他选择与神敌对，因此他就成了犯罪的老手。因为神没有给这个犯罪的天使有悔改的机会，所以他们犯罪从来不改变，从起初到如今他一直在犯罪，也吸引人犯罪。所以在约翰一书第三章的第八节说，犯罪的是属魔鬼。然而我们基督徒，我们却是从神而生，也就是说我们在生命上是属神的，这是一个不犯罪的生命，而且是有份于神那个圣洁的生命。那么这种生命与犯罪的生命有什么不同呢？世界上的人以犯罪为乐，但是基督徒犯了罪却会觉得非常的痛苦。这就是属神的人与不属神的人、属魔鬼的人之间最大的不同。因为我们基督徒知道，凡是犯罪就是违背神的律法，违背律法就是罪。那有一天当我们要面对主，因为主要回来，他要显现在我们的中间，那个时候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到基督的审判台前，不是要审判我们，我们的神实在是愿意与我们面对面的相会，这是我们的指望，就是我们愿意活得像神的指望，因为将来我们要亲眼见到他的真体。但是如果我们依然活在罪中，这个见面就不是那么喜乐了，因为所有的罪在圣洁的神面前是无法隐藏的。所以我们的神要我们，若是犯罪就要赶快认罪悔改，不要再犯罪，也千万不要因为犯了罪就灰心了，因而自暴自弃。我相信没有一个基督徒是愿意犯罪的，但是如何才能够积极的不犯罪呢？就是住在主里面，能够与主同住，这可是我们被造的生命，尤其是我们这些亚当的后裔想都不敢想的事。但是因为耶稣基督的救赎，我们的生命、我们的性情与世人有分别。世界上的人是动不动就恨这个恨那个，仇视这个仇视那个，可是我们基督徒是爱弟兄，而且还是彼此相爱。所以彼此相爱是我们基督徒跟世界上的人最大的分别，这也是神家，就是教会的见证。圣经在我们今天所攻读的经文里还特别的提到了该隐，圣经说不可像该隐，他是属那恶者杀了他的兄弟。我们知道该隐是人类史上第一个杀人凶手，在创世纪第四章就记录了他杀人的经过。他只是因为恨他的弟兄，因为神接受了他的兄弟亚伯的献祭而没有接受他的，他就因而生出嫉妒。我们知道仇敌总是这样，他会趁虚而入，在我们的情绪、在我们的心情有空隙的时候，他就立刻的撒进了那个恨的种子，这个相恨的种子是会发芽，是会长大的。所以该隐越是看他的兄弟就越看越不顺眼。如果他能够及时的求神说，我为什么会恨他呢？他不过就是献祭
讨你的喜悦了，而你没有接受我的献祭，我需要有如此大的反应吗？我只要懂得你喜爱什么，你告诉我，我就献上，这不就行了吗？但是该隐给了仇敌机会，仇敌撒下的恨的种子已经发芽生长了，所以他的里面满了鬼的性情。魔鬼来了，主耶稣说就是要抢夺杀害，而主耶稣来了是要给我们生命，并且给得更丰盛。所以今天我们在做人处事上，是要给魔鬼一个小小的机会，还是要来到神的面前与神的性情有份呢？因为今天我们既是神的儿女，生命性情行为与神都是有密切相关的，有神永生的生命在我们里面。圣经要我们，就是神要我们活出神儿女的样式。亲爱的听众朋友弟兄姐妹，约翰一二三书不是写给没有受洗的人，是写给教会里的基督徒。为什么要写呢？圣灵看见我们爱心的生活与世人没有什么分别，所以圣灵要使徒约翰写给我们这些信，叫我们要彼此相爱，在爱心上，在行为上过一个分别为圣的生活。因为我们今天的言语和行为，每一个心思，甚至是我们的动机，将来一定要也必定会在基督的审判台前接受神荣耀的光照。圣经说像火一样的试炼，这是什么意思呢？因为我们的神他就是火，这个世界上所有的杂质都要被这个圣洁的火烧尽。神要留下的是金银宝石的我们，而不是草木和洁的我们。我们以后要活在神的国中，要活在神的面前，那个荣耀的光耀不断地光照着我们，我们就是要活在那个永远的光里。这可是启示录告诉我们的。虽然今天因为我们是属神的，所以有一些人就会恨我们，圣经说不要以为稀奇，也就是说如果世人不恨你们才要以为稀奇，因为神恐怕我们已经与世界同流合污了，所以世界不欢迎我们也恨我们。这也是我们彼此之间呢，我们与弟兄们要彼此更加相爱的原因。因为你是已经出死入生了，我也是，我们彼此相爱就是出死入生的凭据。我很喜欢尼拓生弟兄用了一个比喻，他说呢，我们基督徒彼此相爱啊，你就看那个鸡啊，尼弟兄说，如果只有一只鸡，你会发现那一只鸡在那个空旷的地方是无精打采的，如果你放了一群鸡进来，它立刻就活泼起来了。他说基督徒就是这样，神的命令是让我们彼此相爱，若是没有活在一起，如何的彼此相爱呢？接着圣经告诉我们，有没有爱心的这个分别是很可怕的，没有爱心的是仍然住在死中。这个死不是指肉身的死，指的乃是灵性的死。就像希伯来书六章的第一节说，如果我们没有爱心，那就证明我们并没有离开我们旧日的那个死的行为。主耶稣曾经说，那个杀身体不能杀灵魂的不必怕他们，唯有能把身体和灵魂都灭在地狱里的正要怕他。我们的神，我们的救主有权柄，我们的主在十字架上表现了最大的爱，爱是我们神的特色。所以圣经在第三章的十六节说，主为我们舍命，我们也当为弟兄舍命。当然圣经并不是要我们为弟兄去死，乃是要我们当以主为我们舍命的这个爱去彼此相爱。千万不要为了一点的财物，一点点的利益，就不肯为别人牺牲。所以不要塞住怜悯的心，凡有世上财物的，看见弟兄穷乏却塞住怜悯的心，爱神的心怎能存在他里面呢？
弟兄姐妹，我们是蒙恩得救的人，我们会嫌贫爱富吗？这种品格可是我们的神很厌恶的。有人说啊，人间最大的罪还不算是憎恨，而是冷漠。圣经里面常常谈到贫穷或者是富足，但从来不是单单指是否拥有财富。就像在马太福音25章42到46节，这里有一些人要去到黑暗里面哀哭切齿，有一些人却能够进到神的国里。因为主耶稣说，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些事你们既不做在我这弟兄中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不做在我身上了。一个没有连续心的人，我们的主说这些人要到永刑里面去，而那些义人呢，就助人的人呢，要往永生里面去。主耶稣这么解释，我们就明白为什么圣经里面所说的财主会下地狱呢？这个问题并不在乎他做了不该做的事，而是他没有做他该做的事。这个正是我们今天的警戒。在路加福音16章22到23节里，主耶稣告诉了我们死了以后那个财主和拉撒路的结局。拉撒路是在亚伯拉罕的怀里享福啊，受安慰，财主呢却是去到受苦的阴间。这位财主绝对不是因为有钱就下地狱，穷人也不是因为贫穷就上天堂。我们的主耶稣从来不会用经济阶级的角度来划分人。拉撒路这个名字的意思是神是我的帮助。这个比喻里面最重要的信息是说到这个穷苦无助的人，他仰赖神，倚靠神，神是他的帮助。当社会的观念是以财富来衡量人，划分人的等级，如果神的家教会也是用这种方法将人划分成了等级，或者是以教会里面聚会的人数还有奉献的多寡来评估哪一间教会才是讨神喜悦的，但若是这样，我们就辜负了神的价值观，完全不明白神他的中心思想。我们的神永远是在困苦穷乏人的中间，他绝对不是住在一个巨大奢华的建筑物里面。所以听众朋友，让我们一起来跟随基督，努力的舍己，背起十字架来跟随主，除去我们自我的血气，以便弄清楚神所重视的，我们就要接受，虚心的接受圣灵的感动和提醒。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感谢你总是一再的提醒我们，你要我们行义，成为行义的器皿。求你帮助我们不要追逐个人的野心和虚荣，免得我们走上了绝路。感谢主的恩典与带领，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已经请求圣灵来打开我们的心，开导我们，这样我们就能够努力的背起十字架来跟随主，效法基督。主必赐福怜悯我们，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
sees the stones will start shouting, proclaim the glory of the Lord. With hands uplifted, let us praise immortal praise to Him who reigns on high. He is our Messiah, our Savior and our King. Let all our voices join as one and fill the earth with singing.